牛奶。来看一个女人带娃流浪的惬意生活，来点吧。8点，快，学校吃饭了，宝贝。昨天又是下了一夜的雨，这上面全是湿的。把妈妈的包拿一下。刚把孩子送到了学校，逛不完的菜市场，买点菜，做点饭，喝点吧。指甲蒸奶啊，3块钱是吧？哎，3块钱一斤。小黄姜，这种咋卖？5块一斤。姜的嫩芽，葵花籽。啊，这个是鹅蛋是吧？鹅蛋，1块整1斤嘛。1斤是吧？哎，好，3块。哎，2块钱，4块钱。这个叫啥呀，老板？皮兰，好吃的很，看炒吃都好吃。啊，这个是葫芦瓜，这个葫芦瓜。那个大的是啥呀？这个嘛。啊。你让我送你3块，到你我放菜锅种的，我一下拿几个？2块5呀。水果黄瓜。这么大，比我的脸大多了，更大。这个只剩你1块5。2块5。自己好吃的你就退，2斤6两。1块5是吧？啊，1块5卖给你，斤4两。牛奶没有？牛奶有啊。32一斤，40块钱了。啊，好的。我觉得你割的老准，33是吧？好，那这是人家包的是牛肉粽。呀，这是牛肉，咋卖呀这？20块钱1斤。明天早上牛肉粽都做好了。好，明天过来。猪肉摊上有好多的猪油，18块钱1斤的里脊肉，新鲜大葱3块。前方好像下雨了，抓紧时间。这种大圆球是啥呀？5块钱2斤。茉莉香葡萄。就要这，哪种不拉喉咙呀？哪种吃着细腻一点？燕麦吗？只有这个软和一点，它跟大米差不多。这个是苦荞，这个是荞麦。哦，放在米饭里面。这个是白薏米饭。白的跟这个黄的有啥不一样？这个软一点，这个香一点。那你这给我来1块，这给我来2块。但是我们卖2块。对，因为人家都自己买回去自己做。哎呦，菜好像又买多了。牛奶、小姜、小葱、贵州料酒，这个锅盖忘了洗了，包浆了，学了。鹅肉、锅里放大料、葱葱、胡椒粉、小姜、贵州大葱。有做梦做到你了。哦，做梦做到我了呀，那可太好了。你为了打我。开水来1壶。1把米线，辣椒、小葱，儿子盛点葱油，开辣椒，捞辣椒，冲出一点中间迷人锅，好好的米线、牛肉，盐碎。把咱们的加绒脱了吧，来点吧，走一个，冰冰爽爽。牛奶，这个特别的香，这个是牛奶里面的筋。176都能进嘴里面了。这个蒜。走一个，这个牛腩比咱们那个猪里脊还好炖，那个里脊肉炖起来它硬硬的，特别的趴。好多人的名字叫不吃香菜，这么好吃为啥不吃呢？走一个。咱们炒好的蒜，没有一点的蒜味了。来一个。大崩腿。真正的自由就是学会一个人过日子。当我们能做到独行，也就真正的自由了。在别人眼里，
才能炒的猪油渣子。最爱的金针菇。香酱舅舅又一餐，哈哈，又发现猪肉了。拜拜。